果硬度计针对水果硬度分为3款，用硬度判定水果的成熟程度。内附仪器箱、硬度计、探头、说明书。测量前先装入探头，归零指针，将待测水果表面削去1平方公分。测量方法：手持硬度计，垂直水果表面压入，下压到探头刻度线时停止，松开会有1针停在最高值，1针回到原点。XAN3的判读方法：细探头看内圈刻度，粗探头看外圈刻度。测量完记得逆时针旋转旋钮将2针归零。